你干嘛打扮给那混蛋看啊？我要让他重新爱上我，让他体会下被爱的人欺骗和抛弃的滋味。 来吧，咱提一杯，来，第一杯啊，欢聚这儿，敬酒，哎，开心，敬酒，干杯！老公，哎，我去趟卫生间。马总，你这个选老婆眼光一流啊！哎呦，您过奖，您过奖，那个。 顾总，您放心，这次合作一定不让您失望。必须的，嗯，开心，都在酒里。哎，好。那个失陪一下啊。你来这儿干嘛呀？不是跟你说了让你在家吗？我就想瞧瞧你不陪我过生日到底在陪谁？说了一千遍了。 重要的客户，重要的客户，重要，谁都比我重要。你根本就不把我放在心上。您回去行吗？我这儿一完事儿，立刻就回去，给你过生日。啊，好了好了好了，走了走了，快快快快快！哎呦，刘总，这儿搞定了啊。 也是爱玩火的人，我发现。哎呦呦，开玩笑，开玩笑。王总，哎，我是过来人，不希望有一天王总败在别人身上。懂？太懂了，放心放心，来来来，长久合作。喂，这么快就走了？哦，这种正式场合不适合带小三儿。 小山就是小山，永远上不了台面，见不了光。今天不是你生日吗？怎么没人陪你过呀？这么可怜。他晚点会给我庆祝。你还不明白男人到底看重什么？我有钱，有事业，有孩子，你有什么？你不过有个廉价的身体，还有喜欢吃别人剩饭的本事。 老婆，你今天格外的动人，你不觉得我老了吗？不比小姑娘了。哎，小姑娘哪能跟你比？你跟他们就是一个天上一个地下。能遇到你是我这辈子最幸运的事情。老公，我问你个问题，你务必如实回答我。 你和珊珊到底怎么回事？你为什么这么问？他把一切都告诉我了，包括你们上床的细节。那孩子脑子有病，他一天到晚的编瞎话，那不是你表妹吗？我能跟他发生什么关系？我是畜生吗？ 是，他是纠缠过我，但是，我能跟他发生什么？跟谁？
那不死全家的吗？那是你表妹啊。那她喜欢你，你为什么不告诉我？我是怕你多想，怕你担心。静静，你相信我，这辈子我只喜欢你一个人，只爱你一个人。我对天发誓，老婆真的遇到你，是我这辈子最幸运的事情，请你相信我。喜欢我送你的生日礼物吗？